剛才聽到的，在這段讀經裡面，尤其是福音和第一篇的讀經裡面有提到的，都有相同點。首先在福音裡面，因為有些門徒發覺有人而不是他們耶穌所揀選出來的門徒，以著耶穌的名來驅魔，而他們就覺得他們不應該，要禁止他們，因為他不是他那派。第一篇的讀經又是一樣，講開梅瑟，梅瑟那時候和他那組的信徒，上主來到，他的神能悔了給一批的人，但是亦都附在了兩位的人不在營裏面，而所以有些人想要梅瑟禁止他們來講先知的說話。重點在哪裡呢？這兩篇的讀經都講出了，現在我想用一些比較俗語跟大家講一個現在現世人類的弱點裏面經常都發生的，叫做霸地盤。地盤很難聽，霸住一個的地盤，保衛住一個的地盤，不讓人去來侵佔。剛才耶穌的門徒就是一樣，他是不是他那派，所謂有第二派的話不讓他們，梅瑟也是，甚至先知的 能力一給人家嗎？不好。而你聽回耶穌和梅瑟怎麼說，耶穌就是說了，他說哪一個不反對我的就是傾向我，他沒有禁止到他們，反而鼓勵著他們。梅瑟第一篇的讀經，他甚至說，梅瑟說，你為我的緣故妒忌人嗎？如果有上主的神能不在我們的派別，如果甚至他說了，我巴不得上主的人民都成為先知，他說好的東西，上主的恩賜，好的東西的話，多些人接受當然好了。怎樣能夠分派別？怎樣能夠所謂霸住自己的地盤，保衛住自己的地盤？正如有一個更好一個，前一排聽看到一篇的在新教基督教的一個文章裡面，他有以下，不過真的我轉一轉了，不要說那些教派。他說有一個人，一個基督徒走到吊橋上面的時候，看到有一個人想跳河，這個基督徒立刻走過去問他，你跳河啊？你是不是基督徒？那個想跳河的人就說，是啊，我是基督徒。而他就問你，你是天主教徒還是新教徒？他說，我是新教徒。那個基督徒說，我也是啊，你是哪一派啊？你是，舉例下，你是長老派還是先知派？那個想跳河的話，我是先知派。哇，對啊，我又是先知派。你是南部的先知派還是北部的先知派？他就說，我是南部的先知派。是啊，我又是啊。你是南部的原本派還是革新派？我說，那個人就說，我是南部的革新派。他說，我又是啊，我又是南部的革新派啊。你是南部的革新派，1989年的革新派，還是1915年的革新派？而他就說，我是南部的，記得了什麼來的，革新派，1915年的革新派。這個人說，咦，你是1915年的革新派啊？我是1989年的革新派，那你去死了，推了他下河。
笑話嚟啫，係咪？但係依一個幾可怕係咪啊？喺依啲嘅派別，就係、是、基督所講嘅派別。頭先講梅瑟嘅派別裏邊，掛住自己，霸住自己嘅地盤，而唔肯容納得到其他人。喂，主內兄弟姊妹，你會諗？咦，我冇依啲嘢，冇依啲咁嘅霸地盤，我有咩地盤霸？由細佬哥已經開始霸啦。睇翻下喺屋企、喺學校、喺工作、喺社會間，甚至喺教會裏邊、堂區裏邊都有依啲嘅情形。因為我哋係軟弱，依啲嘅霸地盤咧，依啲嘅軟弱真係喺每一個人裏邊都係有可能。由細細個，你睇喺屋企，尤其是嗰啲或者獨仔啊嗰啲，我最記得真係有一個嘅屋企，佢嘅媽媽因為個獨仔十蚊仔生日開 party， 叫曬約曬啲同學仔嚟，但係佢嗰個仔個獨仔，佢度嚟嗰啲十蚊仔好中意玩，周圍走，嗰個唔得，嗰個係嗰間房嚟嘅，唔能夠入，入唔入好？咁你我攞啲咁啊，媽媽攞啲玩具出嚟玩，我同埋啲細蚊仔玩。個仔啊，話呢啲唔得，呢啲唔玩得，依個係我嘅。到食飯嗰陣時候有隻杯，咁大家分享啲杯嗰陣時候，個仔即刻話：呢隻杯係我嘅，你哋唔用得。爸由細咁哥識得霸地盤啊！屋企裏邊父母唔教，佢哋就會霸地盤。學校一樣。學校開始的了，你們做老師的話，多少時候小朋友一舉手投訴呢？投訴他拿了我的交叉，他拿了我的什麼什麼，開始霸東西的了，霸著自己的東西，每樣都在說我的東西。不要說小朋友，大人一樣，當然現在的情形或者沒有那麼厲害。以前我們很喜歡，以前 電視有很多台的，是不是？誰我聽講嗰陣時，話有啲屋企個太太同埋仔女睇緊電視，爸爸一翻嚟，即刻爸爸唔中意睇個台嘅。爸爸一坐低，即刻轉，連個電視台都要霸，霸地盤，霸住自己嘅嘢，有嘅好多。而家喺當然喺教會裏邊。亦都有最可怕的，就是我們在天主我們自己教會裏面，我們看回我們天主教的歷史裏面，教會的歷史裏面有多少，甚至很多宗教的團體與團體之間，修會與修會之間，多少因為很多的妒忌，甚至說人家似乎多了聖召的，曾經有一個團體說那個團體拿了走我們的聖召，有冇搞錯？聖召都話要霸地盤，堂區裏邊善會與善會之間亦都會有。曾經睇過有一間嘅教堂都話啦，喺主保瞻禮嘅彌撒裏邊寫住曬邊行係屬於邊一個善會。第一次兩個拗邊一個係要坐得前啲，霸地盤喺教會裏邊都有，又或者好多嘅善會裏邊。霸住個位置，永遠唔能夠係我做嘅啫，永遠唔能夠其他人接納。霸住嗰啲位置，霸住呢啲嘅霸係點解啊？呢啲嘅霸就係因為妒忌、驕傲、自私、佔有性，佔有性嘅樣樣嘢係我哋嘅，係咪好可怕？唔單止係咁樣噃。不單止咁樣，去到第二樣嘢咧，喺頭先嘅福音同埋啲讀經裏邊，尤其是第二篇嘅讀經咧，講出咗有一樣嘢更加可怕嘅。唔單止我哋妒忌人哋嘅才能啊，所有佢嘅好嘅嘢啊，仲弊就係唔單止想霸住自己嘅地盤，唔單止係保衞住自己嘅地盤，甚至係侵佔其他人嘅地盤。尤其是係弱者嗰啲嘅，大家睇翻下第二篇嘅讀經，雅各伯裏邊有講，佢話：看工人們收到你哋嘅莊田，但你哋卻扣留咗佢哋嘅工資。
你哋喺世上面奢华宴乐，养肥你哋嘅心，但系你唔理话其他嘅人穷苦人嘅苦难，呢啲系自己已经有地盘，但仲要侵占人哋。这个世界几多国家与国家之间嘅战争，因为就系咁样霸地盘、侵占人哋嘅地盘，社会党派之间。樣樣嘢都有，但係而家喺家庭裏邊亦都有，所以點解有咁多欺凌嘅事件？哇！你唔依個弱者咩？我霸咗佢嚟食，攞咗佢嚟食，攞咗佢嚟著，攞咗嚟用，呢啲就係霸佔人哋嘅，尤其是弱者嘅，呢啲係咪好可怕？但你睇翻下，睇翻下耶穌基督，佢提醒住嘅喺福音裏邊，佢話。他说谁如果因你们属于基督而给你们一杯水喝，我实在告诉你们，他绝不会失掉他的上报。尤其最弱小的，越弱小的人的话，我们越要保护。现在越弱小的，很可惜，我们甚至去连霸占他们、侵占他们、欺凌他们。听讲话前一排在报章上面也都有买一個嘅請咗人哋嘅一個嘅家傭翻嚟，佢哋做得差啲都唔可以勸啫，係咪？仲要用燙頭揦佢哋啊，要必打佢哋啊咁樣。呢啲係乜嘢？呢啲就係佢哋侵佔咗人哋最弱小嗰啲咧，佢去蝦，去欺凌。所以我哋而家特別喺家庭裏邊、學校裏邊。工作裏面、社會間，這些這樣的霸佔，這些是保衛自己的地盤，怎樣才能克服到我們這些軟弱呢？克服這些軟弱，在我們剛才聽到的福音裏面，本來呢是應該去到馬爾谷福音的第九章的第四十八節的，但是剛巧呢第四十八節呢沒有列出來的，但我要讀給大家聽。說完這些之後，耶穌再繼續說，就是鹽是好的，但是鹽如果成了不鹹的話，怎樣才用什麼來代替它來調和呢？所以你們中間應該有鹽，又該彼此和平相處，很特別。剛才聽到福音裏面幾段的嘢，好像似乎好像沒有關係咁樣，又突然間又加了一句鹽。其實呢個鹽就係剛才所講的總結。無論我哋係唔係因為妒忌、因為驕奢、因為自私、因為想嚟保衞住自己嘅地盤，唔肯同人哋去嚟分享嘅，又或者係想更加有一個野心去侵佔人哋嘅嘢。尤其是弱者的東西我要侵佔，不是，現在耶穌基督告訴我們，我們要照顧著越弱者的，我們要照顧，而且我們要成為鹽。鹽是什麼？鹽是去來保存這些好的東西，甚至而且他說你們在中間要成為鹽的意思，就是要和平跟別人相處。和平的相處怎樣為之和平相處？和平的相處就好像鹽一樣，要去嚟凡親善的嘢，我哋要保存，好好咁保存。人總之係善嘅，唔係唔關乎住我哋嘅或者其他人嘅，我哋都要保存。尤其是無論喺家庭之間、學校之間、工作之間、社會之間、堂區之間，一有善嘅嘢、有天分嘅、好嘅、有好嘅成果嘅。如果就算是他人的，我們都要盡量去保存。我們不單止是不妒忌，剛剛相反，我們要欣賞，我們要支持，我們要甚至物質去來支持。見到有一個學生或者是其他學校的嗎？如果自己有能力的，我用，因為他貧窮，我捐些錢來支持他的學業，而到他出來的光榮的不是我們。所以各位，這些才是鹽的作用，
就是鹽的作用，是保存住一些好的東西。一個的靈修作者說，我們的人天主召叫我們的，就好處我們給了我們就一包的工具，一包的工具有螺絲批啊，有錘啊，有鋸啊，那些一堆好像粒好像是就很雜的東西，但是我們可以用來做什麼？我們可以建立建設，我們可以摧毀，我們可以拆開。所以各位，我們每個人都有著一包這些工具，但我們的凡親惡的東西，我們要幫他拆，用這些工具去來拆掉它。但如果一樣是好的東西，是善的東西的話，一定要保存它，一定要建設。這些就是我們的召叫，我們不要妒忌，我們不要去來批評別人，尤其是別人好的東西，我們要夾，我們要支持。尤其是如果自己有些好的東西，跟別人分享，這些就是，尤其是關乎到傳福音，尤其是關乎到天主的國的方法的成果的，我們不要斤斤計較，我們不要比較，我們不要妒忌，剛剛相反，我們要鼓勵，要支持，無論是哪一個的教堂，又甚至是其他的宗教派，我們可以學習，但不要去摧毀，不要妒忌。這樣你會發覺和平的相處，天主這個建立王國這個的和平，就會在這個世間，就會在家庭，就會在學校，就會在工作，就會在社會間，世界間。而且最重要的，這個的天主的國的和平，就會在我們的心裏面，由心裏面開始，這份的跟善的東西、好的東西跟大家分享。這個就是今天幾篇的福音裏面的主題，希望大家好好地去來珍惜，懇求著聖母瑪利亞一份謙遜的心，她將她的愛子，不是說這個是我的兒子，這個是我的救贖，她成為了我們的母親，要很開心地去將救恩，她兒子的救恩捧著個心兒子來給我們。聖母瑪利亞幫助我們好好地去來珍惜這些好的東西，珍惜這些救恩，一起跟大家來分享的。